惊喜唐可进 BMEP 邀您共赏医师好辣。现在在医疗的面前，我们医疗现在已经越修越细，就像刚刚提到，有时候说可以保留特定神经，但是当你在选择功能跟性命之前，我们通常还是会把性命当作第一个要首要的条件。那其实第一个我们要讲到的是数据哦，其实数据这个事情，从我们都把它讲得好像很先进，没有，其实从很久以前，我们家医科在做预防医学的时候，我们就是靠数据来看哪一个疾病其实是优先需要被处理的。那我们其实每年都有做一个台湾的一个死亡的统计，2019年的死亡统计的前三名，第一名还是癌症，第二名是心血管疾病，第三名叫做肺炎，这个炎是发炎的炎。那其实我们要一直反复跟大家呼吁的是，通常人啊，听到脑中风，听到心肌梗塞，听到你得到某某癌，你都会觉得它真的离死亡靠得比较近，所以你会有比较高的警觉去处理这一题。但是相反的肺炎，因为你会觉得它就像是个感冒，比较严重的感冒，所以很多人他就不太会去管它。但是在这几年，尤其在这三年来的统计哦，肺炎造成的死亡风险的发生率是每年都上升，而且是这几年来死亡率上升最高的一个排名。那尤其在这个季节，因为我们统计发现，在这个年初一月到三月这个时间，就是天气比较冷，尤其是正冬天的时候，我们肺炎的死亡率会上升。那我们要回过头怎么去预防这一题，就是跟这段时间的感染有关。尤其今年最特别，今年有一个叫流感，第二个叫做新冠肺炎。最近的这个流感有疫苗的这个新闻每天都在跑出来。那新冠肺炎有疫苗，可是没有人打过。我是说以现在的一般人，大概四成的人想打，六成不敢打。对，大家都在观望。这个季节里头，确实打疫苗在我们的很多观念里头是 OK 的。但是呢，每一个尤其在流感的时候，以前流感我们其实有一个口号，可能大家不知道，叫做左流右肺。好，流就是流感的流，好，肺其实是叫做肺炎链球菌。那为什么我们会叫你一边打一支呢？其实是因为流感后我们身体免疫力下降，我们会有一些续发性的感染，比如说肺炎，比如说脑膜炎，比如说心内膜炎。其中肺炎里头，肺炎链球菌就是它肺炎发生的很高比例的一个菌种。所以很多人会建议说，我们在这个准备快要到今年的高峰前，我们就施打流感疫苗加上肺炎链球菌疫苗是好的。但是特别提哦，肺炎链球菌疫苗不用永远一直打哦，它不像流感是年年打一次。是哦，对，它其实只要十三价的疫苗是终身打一次就可以。那什么人哦？其实因为今年真的比较特别，因为我们算是两种病毒都包围着我们的周边，不知道什么时候会爆发，所以我们其实会建议说，这些族群，等一下我念到的，可能你就可以对号入座，你就可能要考虑施打。第一个就是65岁以上。我们不可讳言的是，随着年纪的上升，你的免疫力稍微的都会比年轻人差，所以65岁以上我们其实都会属于高风险群。第二个是其实很容易被忽略，就是成年人，但是你有带着一些小小的慢性病，比如说肺部的病、心血管的疾病、高血压、糖尿病或者是肥胖的问题，其实你就是属于一个你虽然像是青壮年，但是你身体的慢性病让你的免疫力变差。所以这两种族群的人，其实我们都会建议在这个时间点，你自己的各种保护措施要做好。疫苗的开发，不管我讲的流感疫苗，或者是肺炎链球菌疫苗，或者是可能未来会出现的新冠疫苗，它的概念都是这样，它可能会带来一些小小的副作用，但是它最大的宗旨是希望这个病毒不要真的感染到你而引发死亡的问题。所以我觉得大家对于疫苗当然会害怕，那我觉得稍微矫正一下这个观念。那尤其还是特别提一下，我们刚刚讲的肺炎发生率就是在最近，好，最近开始慢慢达到高峰，所以该做的事情、该保护的事情还是保护好比较重要。你看到，大家不能出国旅游，还拼命在那边伪出国。对呀，你坐飞机本来就有危险嘛。有的人是这样哦，有的人是1000万分之1他都不想去碰。对的，他连飞机都不坐。我们是没有的出国，还要坐飞机绕一圈。这其实是增加风险。对，也就是这个疫苗，很多人会打。对，有的人他就1000万1亿1/1他都不想去碰。是有这种人啊，但是重点就是，我觉得就是风险管理的原则，就是说，像刚才我们想说40%想打，60%不想打，但是如果那40%打对人了，它的效果就很好。什么意思？像肺炎链球菌疫苗，哪些人应该想去打？比如说，你本来就有心血管疾病，你本来肾功能就不好，你本来就有糖尿病，你本来免疫就很差，你又年纪大。啊，这些人他相对就是
比起来，你得病而死掉的风险很高，所以你还不如去打。所以打对人才是重要的。可是这一群人的观念会认为什么？我身上有这些，我有慢性病，我被疫苗打进来会变化。我所以他们是最该被调过来的。你让我讲一个，我是亲眼看到，我觉得这个可以给大家一个想法。就我之前曾经在急诊室，然后我就刚好遇到一个病人，这个病人是外国人哦。那这个病人他就跟我讲说，他为什么会来这间医院哈？他来医院的原因是因为他的女朋友跟他两个人一起到台湾，你知道，其实，在每个国家都有他独特的病毒，所以在台湾，我们其实，在从小到大会打一剂叫做日本脑炎，但是欧美国家是没有这个病疫苗的。他们当时就觉得，反正我只是来一下，应该不会怎么样。好死不死，他女朋友就被这个可能是蚊子咬到，后来最后发现是日本脑炎。日本脑炎严重起来，他后来就一直以来常年就瘫痪在医院。然后他跟他的这个算是其实已经是未婚夫未婚妻，当然就没办法结婚。最终他说他其实已经准备要回去他的本国，是他自己的父母亲，那是很久以前的事，不是现在说不能坐飞机，他自己父母亲要回来台湾把他领走。所以我说，如果今天你到了这个步的时候，你回过头想，你可能在办入境的时候，或你正准备来台湾旅游的时候，这个疫苗要不要打？所以我们在讲的是这种危急攸关的时候，跟经济或者是跟其他死亡等等去做评估的时候，我觉得没有看过那一刻的时候，你可能会觉得我应该没那么衰吧。可是当你真的遇到的时候，回过头后悔，其实就来不及了。就像我们去南美洲，对，我现在讲这个亚马逊丛林，是找心美医师看的。对，什么高山症，你要先打什么拿什么药，还有拿疟疾药。然后打黄热病，你出国旅游打四五针，对，而且那时候其实出国就会觉得说，你都会觉得不会这么衰，对，其实你不是很想去打，因为其实你要待在那边一个早上，要检查啊，然后还要拿很多药，所以其实你心里是觉得不会那么衰吧，还是不要打。可是你又会觉得，搞不好自己就那么衰的，所以其实而且在国外不舒服，很惨。对对啊，对啊，万一怎么样？你有这个钱包机会？我没有这个钱，所以我去打了。所以你要把它弄好吗？好，谢谢了。来，请看第二项。智慧就医，新思维，诊疗的方法好多元。是。好，其实我们科啊有很多很特别的案例都会来找我们，就比如说是像不敢看别人的眼睛的啊。或是说最近很红的，就是某一人家中很混乱，然后担心说是不是囤积症这件事情。对，那我这边就有两个。那个叫什么？囤积症。真的有这种病症？有很多人有囤积症，舍不得丢东西。那像小珍囤积的几千个卫生纸。家电的这个清洁是也算囤积症。我想说，如果包包没有囤积症，主要是他囤积一些不卫生、没有经济价值、用不到的一些旧的东西。他甚至可能会去捡一些，就是像报纸啊，一些人家用过的烂包包啊，或是一些就是不干净的食物都留在家里。你这样讲，好像是游民会囤积一些东西，对不对？就是他们会捡一些不必要的东西回家的那种。对对，就枕头，人家睡过枕头不要的枕头之类的。对，那我这边就有案例，就是一个72岁的奶奶，然后她家就是堆了一堆东西，然后最多的是那种就是破旧的那种布娃娃，哦，那种大只的布娃娃，她都会去那种垃圾场去把它捡。还有人收集那个漂流木的神像啊，哦，对，百尊的那种。对，而且她根本就用不到，但是她就是把它堆在家里面，全部都堆的都是，然后后来还堆到走道去。所以那邻居路过就会觉得很脏啊，然后就是就会跟人家里长反映，然后里长就跟他说了好几次，他都不愿意，他说这个是就是很珍贵的东西，他不能丢。对，就是囤积这人，他就觉得说这些东西都很珍贵，都会用到，所以不能丢。后来呢，里长就想说，因为邻居反映太多次，想说哎，他会不会是可能是有一些精神状态的问题，所以就到我们医院说希望可以做一下居家的医疗，看看说他有没有一些比如说失智啊，或是一些其他状况。那后来我们去家访的时候，就真的就是一堆娃娃，而且那些娃娃都上面都很脏啊，有时候有一些就是一些墨渍啊什么都在上面，然后味道也都很臭，对。那他家里的环境其实真的不太好。那后来呢，他其实他没有意识到这件事情，然后他就说啊，因为我看到这些娃娃，我就想到我女儿。然后后来我们才发现，原来说他女儿在20几岁到美国去之后就没有再跟他联络了。然后就剩下他一个人，因为他先生也过世了，说他就一个人独居。那他就看到这些娃娃，就想起他的女儿，就把他对女儿的情感投射在这些娃娃上面。对，所以其实囤积症有一部分是因为说他把一个人过去的想念或思念，把它投射在这个物品上面，所以他舍不得丢，因为他觉得东西留着，那个人好像就在那边的感觉。
对，所以你看有钱去栽培下一代，就出国都不回来。对啊，蛮惨的、哦。真的。是。对，所以这奶奶后来就是我们诊断她是有一些轻微的失智，加上囤积症的部分，所以可能要做一些药物的治疗，而且还要就长照的介入。嗯。谢谢大家对好辣医师们的支持，记得订阅医师好辣 YouTube 频道，还有按下铃铛收看最优质的内容哦。